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平安啊！来到上帝殿，大家拢足欢喜的吼。啊，特别是听故事是足快乐的代志吼。啊，所以我嘛真爱讲，啊嘛毋茫通过讲故事，互咱更较明白上帝的话吼。啊，今仔日的故事记伫《使徒行传》第8章26节到40节。吼，这段咧讲起腓力甲埃提阿伯的太监。 啊，这是伊名，啊，咱对头仔来复习一下吼。顶礼拜咱就讲到腓力，吼，腓力是啥嘛？哦，少年执事，7个执事内底其中有一个。腓力较特别的是，伊有哪是外国人，伊毋是犹太人哦，伊是希腊人，吼，圣经内底希利尼，古早希利尼就是即摆的希腊，吼。啊，堪写《使徒行传》即个作者是啥物人？ 马太、马可，过来，路加、约翰，哦，路加、约翰写的即个路加，就是医生，伊嘛是希利尼人，伊嘛是写《使徒行传》的，伊是一个医生吼。所以，来，咱顶礼拜讲到腓力伫倒位传道理，犹太人。 大整个以色列国家下骹才是犹大，亲像即省，来中就是撒玛利亚，搁上的就是加利利海、加利利省，吼、啊，迄当时犹太、下骹甲顶头撒玛利亚无往来，圣经写因两个所在的人无往来，敢知影啥物原因？我有讲过呢。哦，袂紧，等下还搁倒落哈，来。 当腓力是伫耶路撒冷圣城受到足大的困着逼压迫，哦，啊，人就看到信耶稣的人就要抓要抬，对不对？啊，所以就走，啊，就搬厝，啊，等到因为安尼甲福音宣传出，甲耶稣基督的好消息传开看，大家拢搬厝了，去无共的所在伫遐传道理。 然后，即个腓力伊就去到撒玛利亚。撒玛利亚即个城市，这等于是一个，若用即摆来讲一省啦吼，也蛮大的，足大的。啊，迄个所在就是，互犹太人看无起，因为伫古早犹太人无听上帝的话，互上帝安那受气，上帝就兴起亚述帝国，甲犹太人内底精英，遐有读册、遐较好看、遐较大丛的吼，拢总安那掠去做奴才，啊，剩的留的就是遐安那。 较软弱的、较老的、较幼的、较无啥物，嘿，啊老的人咧，伊嘛是爱生活，所以因就甲外族，因为迄个因住的所在已经互亚述帝国统治啊嘛，你战争战输你就几载人啊，伫遐甲外族往来结婚生囝，啊，就像阮小弟的查某囝嫁互外国啊，吼。 啊，若搁一个带外国啊，我就做废去啊！啊，转来我就无法度讲话啊，你知影无？等下阿根廷的，等下啥物秘鲁的、巴西的吼，就是亲像安尼，吼，撒玛利亚人甲外人结婚男种，所以犹太人正统的犹太人真看无起伊，轻视伊，所以因两个足无往来吼。但是你甲看，福音传到撒玛利亚。 大声是腓力，腓力伫遐传耶稣的教示，腓力伫遐奉耶稣的名，甲人医病赶鬼，人对听着、对看着来信耶稣，所以全城拢欢喜。这个城市因为有耶稣的福音入去了，大改变，所以哇，地头耶路撒冷的教会，这等于是传道的总部啦，吼，这个。 耶路撒冷教会听了，哦，真的吗？怎安那派彼得甲约翰去，有无？彼得甲约翰去了，搁安那看到因真正是安那，哦，足认真敬拜上帝，哇！啊，耶稣的道理伫即个城竟然传到遮尔好势，所以就伫遐甲因换手祈祷，互因逐个拢得到对天顶来的圣神，吼圣灵，所以。 当即个代志过了，哦，彼得甲约翰就转来到耶路撒冷城。相款，腓力伫迄搭遐做工做甲真好，但是无偌久，伊嘛倒转去到耶路撒冷圣城。啊，转去无几日，有一日，上帝的使者
就是天使，就来甲腓力讲话啊。腓力，起来！南边路迄条要去加萨的路，直直行去。好，上帝叫人叫天使来甲讲，伊就无问看讲是要去倒咧，要去遐创啥咧？迄条路足久啊，即嘛无人去行迄条路啊。迄着旧路啦，人即摆拢行新路啊。迄条路，迄旷野呢？圣经写那是旷野。啥物叫做旷野？拢全石头，全山，也无啥树日头又搁遐大粒。我行迄条路是足忝的，若汗会插插滴。所以有上帝的意思，就安那随时起来，迄条路行。你若要我就问讲，上帝，你是咧创啥咧？你叫我行即路要创啥咧？完全的顺服，因为伊相信上帝爱伊去做，一定有上帝的道理，所以伊就一步一步行。咱知影迄个足热的天气迄若行路就安那，汗就一直流，一直流，一直流。伊安尼一直行，一直行，一直行。圣经讲，行一段路了后，迄毋是行3分5分呢，迄有可能行几点钟啊呢？因为迄条是一条旧路。人即摆拢行新路啊！即条旧路是通按倒位去，你敢知？通按对加萨，加萨就是犹太国的上南边面啦迄个上南边面就是含厝边隔壁的国家啦，交界啊因呢交界就是埃及国，埃及国搁过去就搁另外一国叫以索比亚，就是今仔日的埃提阿别。古早叫做埃提阿别，即摆国家的名叫做以索比亚所以伊就一直行，一直行，一直行，行到大日半、细日半，但是伊拢顺服上帝的意思。当伊咧行的时，忽然间听到后壁安那，咔咔咔咔咔咔咔，啥物货？马仔咧行啦马仔咧走咔咔咔咔，哇！伊就过看，一台马车真大台呢，我阁真水车顶阁坐一个人，阁穿拍哩安尼表示啥物？哇，车阁有路财啊有人咧赶迄个车夫后壁阁有地哇，看起来即个人伊的身份地位一定安那足悬的，这毋是普通的好野人尔。伊就看，即个人坐伫马车顶咧读册呢，偌认真的，阁毋是干那安尼看尔阁读足大声哇！即个人伊咧读册，伊实在担当咱的忧闷，为咱的苦痛，总是咱掠做伊受责罚，互上帝拍，佮受苦楚。若是伊为着咱的过失受伤，为着咱的罪过受害，伊担当刑罚，咱得到平安；伊受鞭拍，咱得到医治。就伫遐咧读的时上帝的神圣灵就甲腓力讲，紧的跨过去，赶进迄台马车。你知影马车咧驶较紧对毋对？腓力是行路两支骹的对毋对？听到上帝的声甲伊讲跨过去，伊就大步细步，你走来阮边啊，走来阮边啊，都听到即个人咧读上帝的话，伊就甲伊讲你读的话，你敢有明白？你咧读的经文，你敢知影意思？我足认真读毋过也无人甲我解说我嘛毋知这是啥物意思呢。伊咧就随时甲伊讲这大哥想讲，你哪甲我问？安尼你一定知你会晓你敢会当甲我解说？停车！就安那，就请伊坐来车顶。其实，即个坐伫车顶的人，伊是一个大官。照圣经写讲，伊是埃提阿别的太监。咱若想着太监，就想着讲迄古早慈禧太后对毋对迄个
咱的太监甲因的太监无共哦，所以毋好误会哦。咱的太监是袂当传某生囝的哦，人因的太监是伊的名称哦。人伊即个人哦，是伫因的女王哦，伊的国家叫就是埃提阿别，就是即摆伊索比亚。因的国家是母系社会，所以就是女王咧统治，就像英国即摆是英国女王，对无？因的女王的称号叫做甘太基，吼，你若家己读圣经的吼，甘大基啦吼，迄个名，就是亲像咱咧讲乾隆皇帝安尼啦，吼，迄是一个名，吼。伊伫即个女王的手下是专门咧管啥？管钱的呢？哦，咧管钱的，啊，若用即摆话来讲，爱讲啥物？咱的啥物？咱的财政部长啦，吼，管国家的钱的啦。所以，即个人是一个官位相当大的呢。啊，即个人伊是去耶路撒冷敬拜上帝，啊，然后倒转来要转去伊的国家。你甲想看觅啊？一个伫国家内底是身份地位，若咱来讲，迄是有院院长其中一个啊，对无？财政部长嘛。伊要离开伊的国家，出来到即个所在敬拜，表示伊伫因的国家是毋是已经是信耶和华上帝啦？对，所以若查一寡资料讲起，因伫因的国家就已经认捌耶和华上帝。所以有个人讲，点菜伫所罗门王的时，示巴女王来调戏所罗门王的时，转去就将耶和华上帝带转去啊！哦，所以因的国家内底有人信耶和华上帝，就伊是一个部长级的呢，财政部长呢，所以爱安那放落伊的工课，伊要来耶路撒冷敬拜耶和华，迄着爱经过女王同意的。哦，所以伊来敬拜了就带册，古早的圣经毋是像咱安尼一本足简单吼，古早是一卷一卷写伫羊皮顶头。伊就买一卷，迄落以赛亚书。啊，咱知影以赛亚书53章拢总咧预言耶稣基督的代志。啊，所以伊就读迄本，读来读去，读拢无，因为安那足深的，真正是足深的。若无解说，真正是听无。所以伊就伫遐咧讲，无人甲我解说，我有看，我有读，却读袂无明白。就伫遐回咧讲，我欢喜。解说互你听，请你上车。哇，为了就坐上马车，就掀开伊咧读的迄段，就是以赛亚53章对第40开始。啊，我读过已经有读几节，我即摆刷落来。好，伫遐大官就继续读吼，啊，逐字拢捌啦，但是逐句拢毋知意思。吼，伫遐伊讲，咱拢亲像羊迷路。耶和华互咱正人的罪，拢归伫伊的身上。伊受压迫，拄着艰苦，犹佫无开喙。伊亲像羊仔，牵到受刣的地，佫亲像羊，伫检问的人的面前无出声。伊也安尼无开喙。伊对压迫甲审判受处去，伫伊的世代，什么人想到伊对活人的土地受煎毒？也是因为我的百姓罪过受罚，所以伊一直读，伊就是毋知意思。伊虽然无惊强暴，喙嘛无诡诈，犹佫伊的死甲歹人耽误，也甲妇人相共。我读一部你嘛听无，对毋对？我嘛听无，我嘛爱认真去查意思是啥。上尾爱就讲，伊放杀性命到死，伊也列伫罪犯的中间。总是伊担当济人的罪，搁替罪犯祈祷。哦，读到遮，迄大官就讲：我读了安尼，啊，先生啊，即段经文是咧讲啥啊？是咧讲先知写即本册的人是咧讲伊家己，是咧讲别人，到底是咧讲啥？是发生啥物代志？哇，这回力真欢喜，因为一个人会晓问，我毋知，我袂晓，你甲我讲好无？就伫遐，费力就伫遐开始，就甲伊安那说明，甲伊讲起，讲即个就是咧讲起上帝的囝耶稣基督。上帝的囝来到世间，为着担当咱的罪，互人欺负，互人配喙烂，互人讲，
互人安那，互人骂，互人用逼拍，受足侪艰苦代志，甚至上尾啊死伫世界顶。为什么伊着爱安尼？圣经写讲，伊亲像羊，互人牵到收台的地，拢无出声。耶稣伫要互钉死以前，还是伫受苦以前，伊若一句话，天使几十万都落来，对不对？但是伊拢点点无出声，因为伊欢喜甘愿为着咱的罪来安那来牺牲伊家己。这就亲像讲，伊若做毋对，我要甲讲，对毋对？我要甲修理，啥物人拢会来炸阿嬷，阿公阿嬷拢会来炸，对毋对？亲像安尼。伫古早时，咱若做毋对，上帝无欢喜，咱着爱较紧诶，杀一只羊仔，甲上帝讲：上帝啊，对不起啦，是的啦，我毋对啦。所以耶稣讲啦，伊甘愿食做迄只羊仔，咱所有诶人拢犯罪，耶稣变做迄只羊仔，甘愿死，替咱来死，甲上帝讲：古早是安尼哦。我做毋对，我杀一只羊仔，上帝啊，赦免我啦！是的啦，我毋对啊！你看到即只羊仔替我死哦，你莫甲我算账啊！你莫甲我追究我的罪啦！你莫甲我刑罚啦！所以即只羊仔叫做安那赎罪的羊羔。耶稣基督的死，就是正做赎罪羊羔，为着替赎咱的罪，所以就伫遐甲伊解说。讲即个耶稣基督，就是古早伫圣经内底都有写讲，迄个得要来的救世主弥赛亚。所以即个台湾歌安尼回安尼讲，原来就是安尼哦。因古早就是干那读旧约尔嘛所以原来上帝的独生囝就是耶稣基督。耶稣基督来到世间，为着要救咱，甘愿替咱死，佮死甲遮凄惨。为着咱流出宝血，我为着救咱脱离罪，所以当咱有一日断开，咱无爱去地狱受审判，咱要来天堂，是因为有耶稣替咱死，无咱逐个嘛是爱乖乖啊落去，就是因为咱会当我靠耶稣的名，讲主耶稣，你救我，我靠你的名，我要倒转去，因为安那。咱含上帝中间犯罪，上帝无欢喜，上帝生气，要甲咱安那修理，要甲咱执法的时，罪，互咱甲上帝隔离。耶稣的死，互咱搁一摆甲上帝和好。所以耶稣的死是足有价值的。所以耶稣通过耶稣来甲咱讲起上帝真正足疼咱。上帝怨恨罪恶，上帝却真疼罪人。所以就伫遐一摆搁一摆，甲伊讲起耶稣伫世间安怎样教示，安怎样医病赶鬼，安怎样互上帝的国，就是传上帝的福音，上帝的疼，上帝的赦免，上帝的逐项代志，拢通过耶稣的嘴讲出来。所以即个大官，即个埃及阿伯的太监，就伫遐足认真听，因为毋捌有人会当遮尔清楚甲伊说明，所以伊有够欢喜，有够欢喜的。伊就足感动的哦，然后马车一路拢啊啦，去哭，一直咧行的路。所以当伊看到头前有一个所在，亲像有一窟水，伊就甲菲力讲：先生啊，遐有水，安尼我敢会当洗咧？你敢会当甲我施行洗咧？伊讲：你若有真心相信耶稣是你的救主，你若有真心相信耶稣基督。我就会当甲你洗礼。我相信耶稣基督是上帝的囝，伊要拯救我，我欢喜洗礼。停车！两个人就落来，我就带到安那水的所在，就伫遐，菲力就替伊安那施行洗礼，两个人就落去水里。哇！水里起来时，欢喜甲喙笑目笑。伊的心内充满对上帝遐来平安甲喜乐，哇！伊安尼有够欢喜的。我今仔日会当有人甲我讲解圣经，搁会当我受洗礼，安那真做上帝的囝，真做安那认捌我的救主耶稣。我伊遐欢喜啊，要甲
过来要甲菲力说多谢，哎，迄人嘞，人走倒啊，前看后看，哎哟，规片拢是空野，甲来一窟水，马车伫遐，甲我说咧，甲我讲道，甲我讲圣经，即个人咧，倒去，瞟一个好看呀，上帝找天使，甲伊攆去到位啊，因为伊的任务完成啊，上帝派伊来到即个旷野的所在，就是为着即个外国人，伊的心内较无要明白上帝的话，伊爱要知影，所以上帝就找菲力来甲伊讲。当伊说了，菲力就好看呀。哇！所以即个外国人足欢喜的，较紧的上车就足欢喜的转去，伊要转去，甲伊所得到耶稣的好消息，即个福音，带转去到伊的国家。就伫遐无偌久，有人看到菲力伫倒位？伫一个城市，哇，海边啊，叫做亚索都，就是海边啊一个庄车。你想看觅啊？迄条路是旷野呢，迄安尼攆起来到遐，迄条毋知几十公里远伊若两支脚要行，我看有法行几啊日所以，迄就是证明安那上帝的作为，上帝派人叫伊去即条路，甲即个太监讲上帝道理，然后讲了就甲伊攆去别个庄车，就伫遐菲力，无论行到倒一庄车，伊拢四界咧传耶稣，伊咧将耶稣的好消息、耶稣的福音传互所有的人，一直行，一直传，一直行，一直传，佮传转到撒玛利亚内底的该撒利亚城，所以菲力顺服圣神的声，上帝爱伊做啥物工，伊就搬互你去。咱嘛着爱顺服上帝爱咱，上帝爱咱创啥？上帝爱咱创啥？爱咱时常祈祷，时常学乐，时常参加聚会。咱讲阮嘛袂当创啥，阮较侪岁咱会当时常祈祷，时常学乐。时常参加聚会，上帝就欢喜。来，三个来祈祷。天要感谢你的听，搁一摆，互阮对故事来学习。阮相信，上帝你拢知，若有人较无要爱明白你的话，你就会找人来甲伊讲。主耶稣，求你嘛，互阮学习费力，会晓顺服，无论你爱阮创啥物。虽然阮无明白，但是阮相信上帝的旨意是上好，帮助阮顺服你的意思。阮嘛看到你伫阮的教会有济济新约意思，求你帮助阮，互阮看起这新约意思，毋通当作是应该的，这是稳定，稳定搁稳定。主愿你也伫阮的中间，搁一摆施恩伫阮兄弟姊妹的顶面，阮。知影有济人年老的时身躯有问题，但是阮恳求上帝你赏赐因心灵的平安甲喜乐，因为阮若有主耶稣的平安甲喜乐，阮就毋惊。求你特别甲水华这三个弟弟，甲阮无看到的孙爸爸、孙妈妈，以及秋华这。阮也欢喜看到伊，虽然受伤，但是已经渐渐得到好。祝阮期待伫明仔载有搁较侪兄弟姊妹准备心来到你的面前敬拜服侍你。愿恳求你祝福阮的牧师传道一切工人，所有奉耶稣基督的名做代志的，主你拢甲面同在。阮安尼祈祷，奉耶稣的名来求，阿门。谢谢。